推着我的小推车，看看我小推车上面的是什么呀？对，是乔治。乔治，你这个僵尸，赶快放了我家乔治！猪爸爸，这个乔治不是你家的乔治。什么呀？他就是我家的乔治。乔治，爸爸在这儿呢，你不用怕。你这个坏僵尸，赶快放了我家乔治！猪爸爸，这个乔治真的不是你家的乔治。你在说什么呀？这明明就是我家乔治。爸爸，叫我干什么呀？我在这儿呢。啊，乔治，这个是乔治橡皮，我都告诉你了，这个不是你家乔治啊。原来是橡皮呀！拿着你的小自行车，还有你的小凳子，还有你的小滑板车，还有你，从这个家给我出去！妈妈，你别不要我！谁叫你不听话？把妈妈的衣服都搅碎了，把姐姐的床单也撕坏了，还把爸爸画的1个星期的图纸也撕了。你怎么什么都撕呢？这个家不要你了！哼！妈妈，哼哼，你一口，他一口，你一口，他一口。你好吃！我得给你撒，怎么忘了呢？对不起，那。我乔治要下去游泳喽！咚！哎呦，摔得我好疼呀！哎呀，乔治，你是不是傻？这盆里都没有水，赶快上来！我现在给你打开水龙头。哎，水龙头里怎么也没有水呀？姐姐，我好想游泳呀，可是没有水怎么办？乔治，别着急，我有一个好办法。快看，我拿来3个水气球，等会你用针把它给扎破，盆里就有水啦。可是姐姐，我不敢扎，我有点害怕。乔治，别怕，我来跟你示范一下。嘿，快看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哇，好好玩呀！我乔治也要扎喽！嘿嘿，太好了，有水了！我乔治要带上游泳圈游泳喽！我佩奇也要带上游泳圈游泳喽！